交通部公路总局七月一号起，将要把机车胎纹深度不得少于0.8公里列入检验项目。凡是机车申请牌照、重领车牌，或者是车龄超过5年的机车办理过户的时候，这些都要检验。预估每年受到影响的机车数目大约是54万辆。交通部公路总局继前年起将汽车胎纹深度列为定期检验项目之后，7月1号起也要将它列为机车的检验项目之一，要求机车胎纹深度将不得少于0.8公里。未来所有机车申请牌照、重领车牌或车龄逾5年以上的机车办理过户时都要检验。另外，250cc 以上的大型重机车龄5年以上要每年定期检验一次，10年以上每年2次。预估每年受影响的机车数目大约是54万辆。没有通过检验的话就不能领牌嘛，这是一个。另外一个就是大型重型机车它有定期检验，定期检验不合格的话就是你一个月内可以复检，那复检不合格的话应该就是要吊货牌照。不少机车骑士和机车业者都赞成这项规定，认为将对交通安全有帮助。赞成确保大家的安全，像骑士安全跟那个驾驶的安全。累残这样子比较危险一下这样子，对，着地力会比较不好，比较容易会摔车这样子啊。业者表示，机车胎纹深度不足，不但容易发生爆胎，也会影响摩擦力和抓地力，尤其下雨天更会影响轮胎排水防滑功能，容易发生打滑失控等危险。注意轮胎胎纹的深度，对于安全有很大帮助。记者张志雄、林志坚台北报道。